上万只鸭子，喂食都没地方站脚，太壮观了。河面上密密麻麻覆盖着一层垃圾，走近一看，原来是鸭子大军，从前到后有上百米远，足足有上万只。结束一天的下河游玩，他们开始在终点站上岸，每只鸭子都遵守先来后到的秩序，有条不紊地甩着翅膀飞上岸。旁边过来一条船，荡起的水波让河中的鸭子坐上免费的摇摇车。十几分钟，鸭子群终于看到了尾部，已经上岸的家伙跑到一边的围栏中，剩下的还在河中等待。后面有一只小船是他们的主人。不得不说，这家伙真是个牛人，一次性放养这么多鸭子，难道要把整条河的鱼都消灭干净吗？恐怕走丢个几十只他也不知道。所有的鸭子都进入围栏后，拉网关门，从旁边扛起一袋袋饲料引入鸭群中喂食，都快没地方站脚了。每走一步都引发巨大的轰动。到了晚上，趁着小鸭子们睡觉，带上点灯进入围栏中捡鸭蛋，这里一个那里一个，没一会儿就捡满了一车。看来只卖鸭蛋就能发财。好看是